嗨，大家好，我是肖。今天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直销系列第2集影片，是选对一个平台对我们来说到底有多么的重要。那今天我帮大家统整了10件事，你们可以去好好的审视一下你们现在经营的公司，或是你们未来想要经营的公司有没有符合这10件事哦。那这10件事情呢，可能会影响你们能不能够继续长长久久的经营下去。那今天影片就开始吧。第一点当然就是这个公司的合法性哦，它有没有在我们台湾的传直销法规里面，它有没有去设立一个合法公司，有没有营业登记，它有没有曾经的违规记录等等，或是说它有很多的法规可能都踩在那个灰色地带上。如果连第一点公司的合法性它都不到真正的合法的话，那为什么我们要花时间去这样子的一间公司呢？第二个就是奖金制度是否透明。其实我真的还蛮纳闷的，就是为什么有很多公司的奖金制度在网络上是没有办法找到公版的。就是有很多公司的自己的官网里面是不会有这个奖金制度的这些资料，你可能都要透过他们的经营者在网络上去分享。可是你们知道有一些公司他们奖金制度是会变动的，如果今天这个奖金制度是它完全都不会变的话，那为什么不直接放在网络上让一般的消费者可以去了解呢？为什么要透过就是其他的经营者或是会员他们自己出来去做分享？所以其实我自己在找一些公司的一些奖金制度的时候，我是真的找不到公版的，我就会打一个很大的问号。那以爱多美公司为例好了，爱多美公司到现在大概15年左右，可是这10几年我们的奖金制度是从来没有变动的，而且我们公司在刚开始的时候它就已经设计好了，我们扣除掉公司运营的一些成本之后，公司居然提拨了大约30%左右的利润，是把奖金分配给我们的消费者的。那这个就是回到我们爱多美公司的一个主要目标，让消费者能够成功。注意哦，是消费者，不是经营者哦。为什么是消费者而不是经营者？爱多美公司它是一个完全无任何业绩压力，没有每个月固定扣款，没有每个月重销的一个制度，就是我们消费者什么时候想要买东西，我们就什么时候去买东西。那公司呢，就是为了要让我们这些平凡的消费者在这个地方买我们平常的生活用品，也都能够得到这些回馈金。所以呢，我们的制度是设计给让消费者成功的一个制度哦。可是呢，其他的公司，因为公司可能每个月都会有重销制度啊，我每个月都要求这些经营者，他们不管怎么样，他们都一定要花个2000、3000、4000、5000，那我们当然就是要让这些经营者成功。所以我觉得那个逻辑思维是很不一样的。不管今天是要让消费者成功，还是不管今天是要让经营者成功，其实这个背后公司都一定是会是最赚钱的那一个。可是从来没有一间公司说，不仅我们要赚钱，我也想要让我底下的消费者赚钱。我觉得出发点是很不一样的。你从这个地方，你就可以感受得到爱多美公司是一个真的是以人为本的一个公司，然后它真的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一个制度。我相信大部分有去研究过直销奖金制度的人，你们应该很多人都会母萨萨，就是这个公司可能是双轨制，那这个公司可能是单轨制。他可能会说，第1代到第3代你可以领到5%，那第5代到第8代你可能可以领到3%，但是呢，你没有办法领到8代以后的钱。所以意思就是说，你只能去好好维持的你这8代，每个人可能都要去好好维持你这8代。如果你这8代其中有一个人他不做了，或是有一个人怎么样，那你可能就领不到他的这个钱。或是说有一些组织可能会说，你一定要直推几个人，你才有办法开始领到钱。那我们今天来看爱多美好了，爱多美它也是一个双轨制，它也是有2条的组织。今天你不需要直推，你只需要就是左边跟右边你都有人，而且你向下呢有多少的会员，你就可以领到多少会员的点数。这个也是不一样的地方。其实有很多以前经营过其他传直销的人，再过来看爱多美的奖金制度的时候，他们就会觉得，哈，真的吗？怎么可能啊？是不是有一些我没有注意到的地方？它其实是复杂的，但是为什么听起来好像很简单啊？爱多美的制度真的非常简单，就连70几岁的阿嬷阿公，他们也都可以讲得出来的那种简单。所以奖金制度到底公不公开透明，到底简不简单的了解，这个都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第3点，这个奖金制度要怎么提领，或是说它到底能不能够换成我们可以实际拿到的现金？有一些传直销公司呢，可能是他们只能在他们的平台上面把那些奖金去购买他们家产品的东西，就像这些量贩店一样，你在全联、在大润发得到的这些点数，你也不能拿去到其他的平台上面去做使用，而且你可能也只领得到一些贴纸，这些贴纸跟点数，你到最后想要去换东西，你可能还要额外的加价。可是，在爱多美呢，你领到奖金呢，它就是直接提拨到你当初注册的时候提供的这个银行账户，所以呢，我们就是每周2我们都会领得到奖金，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方便的事情哦。我不用去做一个提领的步骤，我也不用去想说我这个钱是不是拿不回来，因为每周2都会给你奖金。第4点是产品的竞争力以及它的消费力。有一些传直销公司，他们可能主要在强调的就是他们的保健食品，而且他们的保健食品可能不到5样，可能就只有1、2样。
那这间公司你可以去推广的产品就只有这个东西而已。那大部分的传直销公司呢，他们的产品涉猎了保健食品、美妆用品，会有一些生活用品，可能像是洗碗巾啊，或是洗衣精这种东西。如果一个规模比较大的一个传直销公司的话，它的产品分类一定会有这几样。那以爱多美公司来说好了，爱多美公司一定有保健食品，也有美妆，也有生活用品，而且我们还有一些食品，然后甚至还有一些电器。你可能不知道这个是爱多美的品牌，但你也许吃过爱多美的海苔，你也许吃过爱多美的马铃薯拉面，而且你也许用过爱多美的卫生纸。爱多美的产品它是一个非常多面向，它就像是一个线上的家乐福，线上的全联，大概是这样子的感觉。其实你在爱多美可以买到你在生活中用的几乎是70%到80%左右的生活用品哦，从早到晚，从头到脚，其实你可以用的东西爱多美其实都有哦。如果今天这个公司只卖了1-2样东西的话，那你可能要跟无数个人去推广这个东西。可是如果你有100-200样东西的话，也许你推广10个人，10个人可能在这个地方，他们可能每个人都用了10几样东西，哪一样东西对你来说在推广上面你觉得会更方便呢？那再来是现在其实台湾的保健食品市场真的很大，而且价格其实真的很乱。当然有很多东西都是一些商人的需求，透过一些行销方式，然后去强化它的某一个特点，然后它就可以把这个产品用得很高。其实我在前几天的时候看到一个药师，他自己拍了一个保健品攻略的一个影片，可是下面的很多留言他们都在说你提到叶黄素，我们一定会先去看说这个是游离型叶黄素还是植化型的叶黄素，然后再去提到它有没有一些专业大厂的一个制造。可是呢，这个药师就只是讲说吃这个眼睛的东西的时候呢，我们可能要叶黄素，可能要其他的莓果，可能要虾青素等等的。就连这么专业的一个人，他可能都没有办法很专业的去帮大家去做一些保健食品上面的一些挑选。那一般的消费者怎么会知道呢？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经营的人，我们自己要去做的功课，不是说今天有这个产品，然后我们就推广这个产品。再加上现在的网红团购真的非常非常非常的多，那这些网红他们也不一定会再去做更深入的一些研究，他们可能会拿这个厂商给他们的一些资料，所以就把这些资料内容给公开出来了。当然这样子对他们来说，他们也没有做错什么东西，可是他们面对的很多受众，很多的消费者，他们不是真的因为他们知道这个产品真的很棒，而是因为是透过这个人所推荐的，所以他们去买了这个东西。所以我觉得保健食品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需要去研究的，只是一般的消费者没有那么多的时间跟心思去研究这些东西，那他可能花了更多的钱，可是他并没有吃到更好的东西，所以就会想要让我去跟这样子的人去分享说，我帮你研究好了，那为什么这个东西好？如果你相信我的话，那我就会帮你挑选好适合你的东西。你只要愿意去认真的研究爱多美的保健食品，你就会知道我们的含量或是我们的品质真的非常的好。相同的品质之下，我们的价格真的非常非常的平价，都是每个人都可以入手的。我们也有卖一些可能卫生纸啊、厨房纸巾、湿纸巾这些东西，这些东西是你很难在其他的传直销公司找到的。其实在台湾一些知名的传直销公司，他们都有一定的广告跟一定的代言，那透过这些广告跟这些代言的费用呢，你会让你的成本又会提高个好几倍。那这些提高好几倍这些价格是需要谁来吸收？也就是消费者来吸收。所以直销的产品品质一定是不错，不然这些知名的大直销公司它不可能可以存在这么久。如果是大直销公司的产品品质其实是很不错的，但是呢他们的价格是有点难入手的，因为他们今天叠加了很多其他的成本在上面。但是在爱多美呢，爱多美公司就是坚持不打广告，坚持不找代言，他们就是要贯彻直销的这个行销方式。我们不找代言人，不打广告，我们才可以把我们的成本尽可能的降低到最低，给我们的消费者，让我们的消费者用最平价的价格去买到这些东西。以前我们都会觉得说便宜的东西没有好货，认识了爱多美之后，你就会真的知道平价的东西真的是有好东西的。第5点就是教育系统健不健全，不管今天是要教育我们的会员跟公司有关的公司介绍，或是跟我们讲进驻有关，或是我们的产品的培训，我相信每一间公司都一定有他们自己的一套系统。那以爱多美来说好了，爱多美不仅有线上的系统，也有线下的系统。其实我觉得线下付费是很合理的一件事情，但是它有没有强制性的要求你一个人一定要购买了几张什么年票啊，还是什么年会之类，那这个成本是多少钱？我觉得这个是根据每个人不同的需求，有些人可能会觉得一个年会可能好1500、1800、2000可能还好，可是如果你要我一次买5张，或是你强制我一定要去参加什么的话，那我觉得这个我可能就会考虑。长时间下来，我觉得这个都
都是会让人家觉得很不舒服的。那如果再以爱多美来说好了，爱多美的线上跟线下系统其实都非常的完善，公司有公司的线上线下系统，每个团队有每个团队的线上线下系统，而我们爱多美公司的线下系统呢，几乎都是免费的，不论是我们每个月在各个地方在各个县市所举办的一日研讨会都是免费的，而且呢它都会有额外的抽奖环节，或是说每一个中心全台的教育中心也都会有自己的课程，这些课程呢也全部都是免费的。那我们唯一需要付费的呢，就是我们每个月的2天1夜的成功学院，而这个成功学院呢完全不强迫，如果你想要有一个更深入的一个学习的话，身为经营者就会去参加这个成功学院。这个成功学院呢2天1夜只要1800，而且我们住的饭店真的都住得很好，尤其是吃的超级好，所以其实我们是住了1个晚上的饭店之外，然后我们第一天呢还吃了晚餐，第2天吃了早餐跟午餐，总共3餐，然后跟1个晚上的钱也只要1800块。这个就是爱多美最贵的系统，好吃又好玩，真的是很不错。重点是这个不是强制性的，这个都是你选择性可以参加的。其他的线上系统公司其实有超多，像我们 YouTube 频道呢，它就已经有非常非常多的资料，然后我们自己的后台也有非常多的影音，然后每个团队都会有自己的线上系统。爱多美的东西真的是你要学都学不完，你每天就算花1个时间然后去看5支影片，我相信你每天都有事情可以做，所以没有你学不到的东西，只有你想不想学的问题。第6点就是是否鼓励囤货或是有高压销售，业绩是否是归零的。有蛮多的公司呢，每个月他们可能都会有一个重销的制度，这个重销制度意思就是说他每个月都会可能固定扣款4-5千块，那这4-5千块呢，要么就是你自己家里的东西用完，然后你就是用这4-5千块去补起来，要么就是你能够去开发到其他的消费者，让他们去买到这些东西。可是以现在少子化的家庭来说，有多少个家庭可以在1个月把洗碗精用完，洗衣精用完，1个月把这个保健品用完呢？有一些人可能就是觉得说，我自己反正都会吃到这些东西啊，那我没有关系，我就是每个月我都会囤一点点，其实也还好嘛。可是3个月下来6个月下来，如果没有卖出去的话，这些东西是不是就会变成是一个变相的囤货？那更不用说，就是如果你还有一些额外的一些业绩压力，可能是你每个月都一定要到达多少业绩，你才可以领到钱，或是说你每个月的业绩都归零掉了，那你前面那些都已经就是差一点点而已，差一点点就可以领到奖金了，你觉得你不会把它买下来吗？那这些呢，就等于是一个变相的囤货。那如果你刚好遇到一个不好的团队的话，可能会要求你线下的一些经营者说，我每个月都一定要达到业绩多少才可以。前几天在那个 Threads 上面呢，就有看到有一个我不知道他是经营直销还是在经营微商的一个女生，她就分享说，他们团队有好几个人被他们的上线给诈骗了，就是因为他们每个月都有规定的所谓的业绩压力，然后会希望他们可以先把钱拿出来。如果你这笔钱没有拿出来的话，你可以去跟你的家人借啊。那如果你借不出来的话，他可能会说，你就是一个经营者，你怎么会没有这种老板思维或者什么的，就是才开始有一些 PUA 的一些话术。这些话术呢，就连在经营直销的人来说，都已经会觉得这些已经非常讨厌了，更不用说如果你是一般的人，本来就已经反感直销，然后你又看到这些东西洗脑的话术，人家就会觉得更不满意。所以我不知道是怎样的人会有这样子的想法跟心态，会把这些话给讲出来，就是这么的不要脸，然后把下线的钱然后当成是自己可能购买房子或是自己拿去花费的一笔钱。我真的没有办法想象是怎样的人会讲出这样子的话，会有这样子的脑筋。所以直销被大家讨厌不是没有原因的，那每个人就是要以身作则，然后想要经营的人呢，你就是要好好的看我这10点，然后去审视一下你自己想要经营的公司哦。业绩是否归零这件事情也很重要啊。如果你每个月个人的业绩每个月都会归零，你都要重新累积的话，那到底要累积到什么时候你才会可以领到比较多的奖金，或是你才能够发展比较多的组织啊？所以这个呢，大家也可以好好的去思考。第7点，团队的文化跟价值观。其实我觉得，当你今天已经选错了一间公司之后，团队跟价值观不会更好。你一定要先选到了一个公司的价值观是跟你符合的。这个时候呢，就算你遇到一个不太会帮你忙的团队，或者是团队能力比你差的上线，你都不太会有其他的想法说，我想要换别间公司，因为我顶多只想要换团队。可是如果你今天遇到的这间公司，它本身的价值观就已经不是很符合你了，或是就已经不是很善良的话，那你又怎么能够去期许你遇到的这个团队是更好的团队呢？爱多美的核心理念呢，就是以人为本。像我们爱多美的社区呢，就是真爱灵魂，经营梦想，
坚定信念，谦卑服务。这4句话其实它有很深很深的意思。那为什么我们会有真爱灵魂？是因为我们董事长他是基督徒，所以他希望呢，我们不要把我们的会员视为我们获利的一个手段，而是应该我们要帮助他能够成功，不要想要从他的身上得到东西，而是应该要把东西给他。所以这个出发点是非常不一样的哦。以前就是曾经去过董事长家，见过他本人，跟他聊天，感受到他的气息，以及他整个人给人的感觉，我觉得都是非常好的。而且如果你们想要更深入的了解爱多美的公司的理念的话，其实在博客来在诚品都有我们董事长写的书，我觉得大家可以去看。我觉得不管是什么行业的人去看这本书，我觉得都会有很大的收获。再来第8点，就是这个市场是否已经饱和。其实我们当然都会怕，都会觉得说爱多美我已经听过啦，然后我加入过会员还是什么的。可是你想想，存在最久的一间公司安利，到现在都还是有很多新的人去加入，那我们到底有什么好怕的啊？就是我们是怕在我们产品没有竞争力吗？如果连安利这样子的公司它都可以存在几十年了，那为什么其他公司没有？更何况我们也是有我们自己的优势，而且更重要的是，爱多美是一间全球化的公司。它的全球化是它现在已经有27个分公司了，你想得到的一些国家，你想不到的一些国家，全部都有爱多美了。为什么爱多美会存在于一些你听起来会觉得好像有一点偏的一些国家，像是什么哈萨克斯坦啊，然后或是说什么柬埔寨啊，为什么会存在在这些地方？因为董事长在创立爱多美这个平台的时候呢，他的出发点其实是他希望可以缩短贫富差距。所以为什么要在柬埔寨，为什么要在其他这些比较好像离我们很遥远的地方去设公司，就是因为他认为爱多美的这个工具可以帮助那边的人成功。再可能是因为董事长是基督徒的关系，所以以前这些国家的一些教徒可能会受到一些迫害，所以董事长就会想要在那个地方给设立。所以其实爱多美这个系统已经在27个国家都已经在运行了。光是能够在美国设立，而且可以成为一个合法公司，然后我们的产品都能够在上面，你就知道它其实是受到了非常非常多的一些检验之后，它才有办法可以上架到这些非常大具有权威性的一些平台跟国家哦。所以爱多美的这些背后的这些产品品质啊，或者品质检验这些东西呢，完全不怕大家去查验。那当然之后呢，公司也会一直不断陆续去开发出其他的国家，光是有台湾你就做不完了。你更何况还有什么中国大陆啊、印度啊这些人口最多的地方，都等着你去开发。有些人会觉得说，这些国家我又没有认识的人，可是爱多美它是一个无限代的组织嘛。如果今天你的组织上呢有一个人他认识了中国大陆的人，有一个人认识了美国人，有一个人认识了韩国人，这些所有发展出来的人全部都是你的组织线下的会员你不觉得这是一件非常可怕的事情吗？我们现在有这些条件，就算你现在当下你没有办法就是使用到这些条件，那也没关系，总比你完全没有这些条件可以去发展还来得更好吧。再来是第9点，就是我们个人的意愿，你是否愿意花时间去了解这间公司它背后的本质，而不是一直去当销售员去推广你这个产品，它是否有吻合你心里的价值观。以我来说好了，我就是不想要跟我很熟的亲朋好友因为错误的一个决定，然后去接触了其他可能让他亏钱，然后让他伤害人脉，让他浪费时间的一些传直销公司，所以我才会想要出来公开去做这些事情，去做更多的曝光，然后一直不断的，不管是在我的 IG 上啊，或者现实生活中跟他们聊天有聊到的时候，我都会很真诚的就是给他们一些想法，或是他们就平常看我的影片，他们也会知道我是真的非常的热爱这间公司。你有没有办法让其他人也能够去感受到你的这一份热情？我觉得是一个会感染到人的一个情绪。如果今天我就是把自己当成是一个销售员的话，那其实我不管卖什么产品我都 OK。爱多美东西我一定要跟大家说，可是不代表说我不会用其他的东西。可是呢，爱多美东西我真的很喜欢很喜欢，所以呢，我就会想要去主动去曝光这件事情。再来就是提到你到底对于你们公司的产品，你到底有多么的信任跟喜欢。如果像我这种，我不会去说谎，我没有办法很厚脸皮的去做一些我原本就不会做的事，就是这个价值观跟我是背离的，或是这个产品我也没有好像用到有一些什么效果，然后你就要我去跟人家讲，我真的是讲不出来所以呢，我是真的非常喜欢爱多美的东西，所以我才会来跟大家分享。你是不是也是这样？你现在经营公司是不是也是这个样子？最后一个第10点，这件事情呢，大家真的可以好好去思考，你经营这间公司是否有伤害你的人脉，它是否会造成你的朋友之间会有一些人情压力，例如说我每个月多差一点业绩，你可不可以帮我啊？你有没有就是家里用完东西还是什么？当然根据每个人不同的说法会让人家有不同的感觉，可是如果你的朋友也没有很多，然后你每次都一直去找固定这几个，我相信长久下来，除非他们自己愿意想要买东西，不然对别人来说它可能会是一个压力。所以经营这间公司会不会造成你人脉上面的损伤，不能只看现在，要看
你一辈子，因为朋友没了就是没了，要交到知心朋友真的很难。我觉得在朋友的眼中啊，我们在经营这些传直销，其实他们多多少少一定会有一些防备心。回归到上一集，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我们这个人。我这个人如果从以前我就是一个讲话很直接，然后很实在，然后不会讲一些花言巧语的话，其实大部分的人会对我是有信任感的，而不是觉得说哦，我今天是要骗他们的还是什么。我觉得这个人的信任累积其实是从小时候到现在，不是短时间的，所以小时候做人其实也是蛮重要的。我可以说经营爱多美是最不伤害人脉的一个公司。你只要好好去了解它的制度之后，你就会知道我们伤害不了任何人，我们真的伤害不了任何人。以上这10点呢，就是我在挑选电商的时候，我现在会注意到的一些眉眉角角。那如果你现在呢也正在寻找一个新的事业，想要去起步的话，欢迎你可以透过这10点，然后去审视你现在正在关注的这个平台。前几个月吧，我就看到有一个主播，他就是出来说。他经营直销经历的一些种种啊，可能强迫什么发文要发影片，然后要怎样怎样怎样。其实我很想问，经营直销它其实也算是一个事业，难道你今天去一间公司，你不需要去学一些基本的东西吗？这个公司完全没有给你任何的一些你要达到的一些目标吗？其实如果你把经营这个直销公司跟去一个一般的公司来做比较的话，其实这个都是一样的事情，只是差别差在这间公司它会给你基本底薪，但是你在经营传直销它可能是没有底薪的。你在经营一般的公司呢，你可能会有一个收入的上限，可是如果你是一个人脉很好，你又选对一个平台，那你在好的传直销公司你可能就没有收入的上限，只是能够领到收入上限的人，他一定是经过长时间非常的努力去做累积，去做学习，去做曝光，他才有办法可以变成在外人来说好像是一个成功的人。可是在传直销公司，你要怎样算是成功的人？假设我今天可以在爱多美可以领到比一般上班族还要多一点点的话，你会觉得我是一个成功的人吗？可能也不一定哦。怎样叫做成功？这个是谁定义的？为什么需要你们去定义呢？如果我今天在这边我没有伤害到任何人脉，我做得很开心，我的收入又比一般上班族的收入还来得更高的话，我觉得我这样子也算是一个还蛮成功还蛮不错的一个事业来源啊。所以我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就是一听就知道这个人就是可能没有花时间去了解其他的传直销公司，所以就一竿子打翻了所有的人，好像他今天加入了这个公司是长这个样子，或是他今天加入了这个团队是长这个样子，透过他自己自身的影响力以及身份，他出来跟大家分享他遇到直销是这个样子。所以呢，我们其他好的制度的公司以及好的团队以及好的人就要这样子被他一竿子打翻一艘船吗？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你遇到的状况是这样，但是你不应该去说传直销都长这个样子，然后去让那些本来就对直销有一些戒心的人，然后就说传直销就是老鼠会啊还是什么的。我觉得这样子非常的不公平，但是我们也没有办法，因为人家可能是有影响力的人，所以呢，我们就要自己成为一个有影响力的人，然后去把正确的东西去分享给其他人。我自己呢，肯定是因为前面这10项我都已经审视过了，那我很幸运呢，在我还没有很认识传直销公司的时候，我就加入了一个对我来说是非常适合，而且跟我的价值观是相吻合的一间公司。那我更高兴的是，经过了好几年这样子的去看它对我来说还是心目中最好的公司，它就是爱多美。这个就是我们第2集的影片，如果你喜欢的话，欢迎你按赞、订阅、加分享。那我们就第3集再见，大家拜拜。如果你有任何的疑问，你都可以在底下留言哦。那我们就下一期再见，大家拜拜。